了。如果要我现在选择哈，我愿意粗糙淡饭，平平安安吃到老。大家好，我是海岩。这个女人叫王子琪，行内人称三姐，是盘踞重庆10几年的黑老大。那么她是如何从一个普通女孩变成人见人怕的黑老大，又是如何被抓的呢？今天咱们就来说一下亮点茶楼王老板王子琪。90年代改革开放，各行各业呢都欣欣向荣，到处都是机遇，人们的生活水平也逐渐的提高，不再只满足温饱，很多人都先富了起来，有了属于自己的财富。1990年，王子琪高中毕业，16岁的他就进入了重庆打工，想象着自己有一天能够挣大钱。虽然在这里他无依无靠，没有学历，也没有人际关系，但他长相漂亮，口才也好。他慢慢的在重庆站住了脚跟，经过努力，工作4年有了一些积蓄。王子琪的目标是挣大钱，他发现很多美容院的生意非常好，人流络绎不绝，于是决定自己也开一家美容院。1994年，王子琪拉来了自己的妹妹王婉宁，两个人合伙开了一家悦心美容院。但是美容院开张之后呢，没有想象中的火爆，而是生意惨淡。但奇怪的是，其他的美容院依然火爆，人都排起了长龙。自家的生意惨淡，人家的生意却红红火火。王子琪非常的不甘心，问题到底出在哪里？他和妹妹绞尽脑汁也没有找到原因。后来经过同行人士的点拨，才知道原因出在美容院的经营内容上。人家的美容院除了美容美发之外，还有很多其他的特殊服务，而那些特殊服务的生意才是挣钱的大头。王子琪和妹妹终于开窍了，也给自己的美容院加上了这些特殊的服务，也准备了很多小姐。王子琪姐妹呢，长相都很漂亮，每当客人来的时候，二人都会用尽自己的身体语言来告诉客人，我们这的服务老好了。但是呢，毕竟是新开的店，没有固定的客源，备好了那么多的小姐，也是一笔不小的开支啊。他们很快呢就入不敷出，美容院呢也撑不下去了，要关门了。1996年，王子琪的店里来了一对夫妻，男的叫陶明谷，是个软饭男，为人圆滑，成天混迹于大佬的交际圈，人脉广泛，社会关系复杂。女的叫钟光玉资深小姐出身，善于管理小姐，熟知这个行业的潜规则。这两个人听说王子琪姐妹想要踏入这个行业而不得其道，于是毛遂自荐前来出谋划策。夫妻二人承诺，只要把美容院给他们两人管理，绝对能够起死回生，生意红火。但是挣钱了呢，要分给他们两人一份。王子琪和王婉宁欣然答应了。很快呢，美容院的生意果然真的有了起色，而且越来越好。但是同时呢，又出现了新的问题，那就是现在有了稳定的客源，但是小姐不稳定。这些小姐呢，都是陶明谷和钟光玉的关系介绍来的，有时愿意来，有时不愿意来。小姐不稳定，有时候会让客人等很长时间，这样很影响店铺的生意。陶明谷他们要给我们出主意噻，比如说他们去找小姐，要自己一个堂子要有固定的小姐，生意才能好噻，你没得固定的小姐，生意都不会好噻。而且小姐的数量也不够，不能够满足客人的新鲜感。那么去哪里找新鲜的面孔成了面对的难题。王子琪呢想了一个丧尽天良的办法，那就是到劳务市场招工，然后再逼良为娼。他们都到劳务市场去，采取欺骗方法，将一些舆情和一些妇女聘到他那个美容院来。他安排钟光玉到劳务市场，以高薪为诱饵，挑选长相好的小姑娘，以招聘为由把人给骗来，然后没收身份证、手机、财物进行拘禁。之后陶明谷就上场了，他将女孩们关在一个房间里，进行集中营一样的管理。房间里呢只有上下铺的床，人多的时候呢，他们只能在地上打地铺，白天关着，晚上上工。对于新招来的人呢，他们会被关在一个简陋潮湿的房子里，用耳光和棍棒逼迫他们学习如何做皮肉生意，如何服务顾客，顺从顾客的喜好。王子琪他们还给女孩们制定了严格的考核制度，要求每位小姐最低每天要上10个钟，每周必须有2天上20个钟。如果完成不了考核，轻的扎马步45分钟，深蹲200次，重的呢就用皮胶管抽打，关进小黑屋，断粮断水。每天上完班之后呢，还要开会，
王子琪会找出当天表现不好的姑娘，拎出来拳脚教训。对于每个月的生理期，王子琪会让人用药物进行控制，从而增加他们的营业时间。即便是小产了、打胎后呢，也不能停歇，只要客人来了，一切理由靠边站。在这里，客人就是上帝。姓卢某的一个女性，她打胎了，才10大天就强烈的这个非常惨。通过这一系列的方法，美容院的小姐不光稳定，而且几乎零成本。王子琪的茶楼的服务不单价格低廉，而且服务到位，这也使得王子琪的生意越做越大。在当时，如果你在重庆坐出租车，只要给司机说一句80块或者温开水，司机师傅会秒懂并送你去王子琪的茶楼。因为姑娘的服务是按钟头算的，1个钟头15分钟80块钱，而服务时呢都会需要一杯温开水，可见当时王子琪的生意的火爆。而这一切的背后是一个个被迫害的女孩。为了管理这些女孩呢，王子琪还找了一些她的亲戚，并且纠集了一些社会上的闲散人员来做放哨和保安，每天押运着姑娘们上班下班。为了防止女孩逃跑，王子琪有时还会让人假扮警察来营救她们。如果她们真的跟着逃跑了，那么就会被关进那个恐怖的小黑屋，遭到毒打和虐待。但是呢，还是有一些人仍然伺机逃跑。有一个姑娘叫阿珍，在一天晚上，整个房间只剩下她自己。于是呢，她拿出了准备好的绳子，从8楼的窗户慢慢往下爬。但是呢，由于营养不良，手一滑，从6楼掉了下来，当场晕了过去。当她醒来的时候呢，自己在医院，而陶明谷等人就在跟前监视着她，并威胁她乱说话就弄死她和她的家人。由于伤势严重，阿珍已经高位截瘫，丧失了行走的能力。面对医生的例行询问，阿珍只能说自己擦窗户不小心掉了下来。王子琪等人呢，为了掩盖自己的罪行，把阿珍简单包扎之后带回了茶楼，被关了6年之久。中间呢，阿珍多次被关进小黑屋。当阿珍被解救出来的时候，她正趴在地上，用双手艰难地拖动身体，而地上的食物都已经发霉了。已经过了那么多年了，终于可以回家了。还有一个女子叫周某，因为长期受到非人的遭遇，看到了太多的血腥场面，精神受到了刺激，睡觉的时候必须把手脚捆绑起来才能睡着，看见男人呢就主动脱衣服，精神受到了太大的刺激，被解救出来的时候已经精神失常。就这样，王子琪控制并折磨了女孩们15年之久。在这15年里，王子琪总共开设了9个这样的亮点茶楼，有19个秘密关押的基地。被控制的女孩们的人数多达2000多人，非法敛财的金额有1亿多人民币，有数十名妇女被殴打致残，7名妇女至今已然下落不明，受害者累计接客的数量多达上百万次。2022年5月，2名外来的客人与茶楼的管理人员发生了矛盾冲突，王子琪直接命令手下持枪击杀了这2个人，并且威胁在场客人不得外传，之后将尸体拖到郊外私自焚化和掩埋。王子琪甚至在市公安局渝中分局马路对面开设了一家亮点茶楼，在警察的眼皮底下做皮肉生意，可谓是猖狂至极。王子琪之所以如此猖狂无法无天，是因为他有靠山有保护伞。那么他的保护伞是谁呢？2008年，重庆的扫黑除恶战场打响了。2009年8月7日，重庆司法局局长文强在北京被捕。当天晚上11点，警方组织了200余名警察，对亮点第9会所雀园轩茶楼发动了突袭，解救了被困妇女300多人。但王子琪等人提前得到了消息，逃跑了。经过2个多月的追捕，在沈阳逮捕了王子琪、陶明谷以及钟光玉等主要犯罪嫌疑人，其妹妹王婉宁逃亡国外。民间呢一直有人猜测王子琪是文强的情妇之一，文强是他的保护伞。而直到2010年2月2日文强一审的时候，大家才知道王子琪的真正保护伞并不是文强，而是被称为3大金刚之一的陈涛。2005年到2008年，陈涛利用担任重庆市公安局治安总队副总队长的便利，以免受治安检查为名义，对王子琪的亮点茶楼提供非法保护，
前后8次收受王子奇 1.9 万元人民币，以及10多次的免费服务。2010年4月14日，陈涛被判处有期徒刑19年6个月。2010年8月11日，重庆第5中级人民法院对重庆亮点茶楼女黑老大王子奇等30人一审公开宣判，以组织领导黑社会性质组织罪、非法拘禁罪、行贿罪等数罪并罚。王子奇、陶明谷被判处死刑，钟光玉被判处死刑，缓期2年执行。其他被告人2人被判无期，其他人分别被判有期徒刑。一审宣判后，王子奇、陶明谷等20人不服一审判决，向重庆高院提出上诉。重庆高院驳回上诉，维持原判。2011年12月7日，王子奇和陶明谷被验明正身，执行了死刑。他的妹妹王婉宁逃到国外就没事了吗？法网恢恢，疏而不漏。王婉宁逃往国外500多天后，在警方锲而不舍的跨国追捕之下，最终锁定了王婉宁的位置。2011年3月，我国警方联合菲律宾当地警察将王婉宁抓获并引渡回国。根据引渡不死刑的国际条例，王婉宁最后被判无期徒刑，他的余生都要在监狱里度过。至此，王子奇为首的涉黑团伙全部伏法。好了，以上呢就是今天的所有内容了更多的精彩案件请订阅关注我，我是海岩，我们下期视频再见。